把有种把我放开！快！我全交代，我都是替老大干的。老大说那个姓杨的和他的保镖都是警察，可他说想玩玩，一下子干掉他们没什么意思，就问我他们有什么特点。有什么特点？我就说姓杨的说他只跟自己老婆好，其他女人他不碰。姓马的功夫不错。我说完，老大就交代我，让姓杨的去嫖，让姓马的和我手下人过招。然后我就安排了，我给那个姓杨的喝了杯 King。小姐，好了，别激动。我怎么可以怀疑他呢？我从来没有怀疑过的。天明，他太委屈了。你老大怎么知道他们是警察的？他见过他们。你老大叫什么？周小浩。周小浩，果然是他。小雨，别太激动了。我能不激动吗？我等了这么长时间，等的就是今天。小雨，冷静点。让大东把话问完。实在不知道他们最后到底在哪，我就知道最后一个联络点在城南的旅馆。老大他从来是不暴露自己行踪的，前面的事儿我都说了，我后边还瞒你干什么呀？周小浩在哪儿？说！警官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说！我真的不周小浩到底是在哪儿？我真的不知道。站出来！冷静点，说点，说点。哎，杀人了！杀了他，继续跟着我干；杀不了他，你就陪葬吧。愣着干嘛？死！师傅。你已经受伤了，这样吧，我有一只手，只要你能打败我，我自己跳楼下去，怎么样？师傅，我从小就没有人关心过我，我叫你师傅，我不能这样对待你啊！我不管你是不是警察，我都觉得你是个好人，是一个非常非常出义气的好人。我不能杀你啊！如果不想死的话，快动手，拖时间。
师傅，没事吧？师傅，你出手吧，反正我知道我在这儿也混不下去了。你打死我也是死，老大打死我也是死。你出招吧，你打死我！何家，真逗你。马辉，小凉山轴承厂。马上出发。邓旅队，我能不能去啊？杨天明，你当然要去啊！桌上有把枪，看见了吗？给我打最后的。小马哥，我和你比划两下。住手！听见没有？住手！让他们住手！住手！老大，你听到没有？人家说让住手，就住手呗。老大，我不能住手，他是个条子，我一住手，条子马上就会赶到，我要先干掉他。你不听我的，想让胡蒙杀掉我？老大，对不起了，我要先干掉他。咱们这么多兄弟都在这儿，我对付他。